6月7日是高考的第一天，杜若溪在微博晒出运动照为高考学子助力，自己挺着超大运动还不忘为学子们加油，这份心意也是很值得称赞啦。也不排除作为准妈妈的杜若溪这是在提前感受高考带来的压力和喜悦。6月5日严屹宽晒出妻子杜若溪怀孕的近照，并且还曝光了杜若溪的预产期每天10000步，陪孕妈妈完成大夫布置下来的任务。这是个强悍的女子，还有一个月就要卸货了，我们一起努力。照片中我们可以看到杜若溪胖了不少，而且手指肿得厉害，不过这并不影响她在街边散步，杜若溪每天都要走10000步。而这是老公严屹宽布置的任务，网友们还给杜若溪分享了自己的怀孕经验，多走动好生，我那时就是的，生的头一天还在散步，孕期皮肤还这么好，羡慕哦。我生完孩子长了好多斑，这两年才算是弄好了，感觉有点水肿，如果感觉还好可以走走，但是累了最好可以休息一下。